大家好，我是小 T， 我是小 T 妈。今天我们要来拼这个小黄人 Minions。这套小黄人乐高是个新品，我上个星期订的，昨天才送到的。乐高的编号是75551，适合8岁以上的小朋友。这套小黄人可以搭出2个人物 ，Calvin 和 Stuart。但我刚才转到这个盒的后边看了一下。Calvin 可以改成 Bob， 所以呢，一会儿我们就先搭 Calvin， 然后再把 Calvin 变成 Bob。如果你想集齐3个小黄人，就是 Calvin、Bob 和 Stuart， 你就需要买2套这种乐高小黄人。妈妈，你需要再给我买一套。好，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现在来开箱吧。这一套里边一共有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、5包，然后再加2个指导册，还有一个贴纸。我要开始打乐高小黄人了。我们当小黄人啦 ！Calvin、Stuart。这一套里边还有这种小的小黄人儿，这个是 Calvin， 这是 Bob 和这是 Stuart。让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大的 Calvin， 这 Calvin 做的非常细致，看他的眼睛，然后他的头发超级立体，然后让我们转到后面来看一下，整个的这个手感非常的好。这一套乐高这个小黄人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背后是可以打开的，可以看到。然后这里有一个旋钮，这个旋钮干嘛用的呢？这个旋钮是控制他眼睛的，他的眼睛是可以动的。然后 Calvin 的 banana 在这里。这里有一个小展示台，你可以把 Calvin 这个小版的放进去。这个其实就是 Calvin 的家。然后 Calvin 有各种各样的东西在这里。把它合上。这个就是大的 Calvin。这是 Stuart， 这是小 Stuart。Stuart 的头发跟 Calvin 的头发一样，很可爱，和他这里是跟 Calvin 的眼睛一样的，这里后边是一样的，有一个按钮，你一转它，他的眼睛就会转，你看看。但他家里这里你可以看见，它有2个把子可以打开的，和它这里它有个床可以浮下来的。Stuart 可以站在这里。这就是小 T 今天花了4个小时组装好的2个小黄人，这是 Calvin， 那是 Stuart。明天小 T 会把 Calvin 变成 Bob 给大家看。那这就是今天的视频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，请你点赞、订阅，给我们留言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那就是 Kevin 变成的 Bob。